每一个良心国货都应该被看到。最近啊，老牌国货抱团取暖，努力互联网营业，重回大众视野。我也借自己的一点绵薄之力，写了很多期老牌国货的科普推荐，帮助大家回忆起了一些真正用心做产品，但是慢慢被人遗忘的良心国货。很多人都在后台问我，那有没有鞋类国货的推荐呢？真的有一个，也是我老婆推荐我穿的一个品牌。百丽，他们家1992年就成立了，是行业上数这个的老牌国货，实体店呢更是遍布全国。之前大家对百丽的印象是以女鞋品类为主，但是它的男鞋品类也在默默耕耘，用心做一双好鞋，一直是他们的品牌使命。就像我在穿的这一双男士皮鞋，百丽精英皮鞋，堪称是我鞋柜里的天花板男鞋，保证你穿了还想买第二双，还是热度很高的张若昀同款，抬脚吸气，踩脚呼气，穿上有一种双脚会呼吸的感觉，这透气循环的专利新风科技，就像给你的鞋安了足底的小空调，不湿袜不臭脚，行万里路，脱了鞋还能风度翩翩。我们说实话，很多品牌为了节省成本，直接用欧美鞋楦，这样的鞋往往磨脚跟、挤脚背，穿起来硬邦邦的，走起来那叫累。百丽精英皮鞋的鞋楦完全针对亚洲人的脚型，它的鞋舌选细腻材质，里面加有海绵，不挤脚背。鞋跟呢是夹心的，加了乳胶不磨脚跟。鞋底采用的高分子弹性纤维，走多久都不累脚。上脚立马显现商务精英气质和各种的商务男装百搭。最后啊，我告诉大家一个小秘密，它还自带隐形内增高，足足6厘米，妥妥的长腿欧巴。咱们就说金杯银杯也不如大伙的口碑。百丽30年匠心制鞋工艺，优选皮革材质，主打的就是一个专业级舒适。这样的良心国民品牌，值得被人看到。